解构师，三分钟带你看大片。大家好，我是阿涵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大轰炸。本片是由萧峰执导，刘烨、布鲁斯·威利斯、宋承宪、陈伟霆、范伟、马苏、释永利、胡刚、冯远征、张钧甯、耿乐领衔主演，谢霆锋、范冰冰、陈道明、阿德里安·布劳迪等特别出演。该片于2018年8月17日在中国上映。本片讲述了1937年抗日战争爆发，继松鲁战争失利，南京吃紧，中华民族危急存亡之际，国民政府宣布迁都重庆，日军从1938年2月18日至1944年12月19日对重庆及周边地区实施无差别轰炸，长达6年零10个月。重庆市民面对日军的残酷狂轰乱炸，依然向死而生，乐观坚强，展现了重庆不死、中国不亡的民族气息。为了保卫家园，年轻的中国飞行员在美国飞行教官的帮助下，与日本空军展开了一系列惨烈悲壮的空战。虽然飞行装备远远落后于日军，但他们宁愿战死在天上，也不愿意在地上苟活，与敌人在长空进行殊死搏斗的故事。2015年影片开始如火如荼的拍摄，开拍时曝光好莱坞大明星威利斯的加盟，媒体探班时又出现了梅尔吉布森作为艺术总监身处现场，这期待值可是相当的涨啊。要知道梅尔吉布森导演之前的作品几乎是十年磨一剑，步步都是高分佳作，本片正儿八经的把他请来做顾问，让人对品质保证又多了一层信心。可电影刚开拍时声势浩大，后来渐渐没了声响，背面看上去家大业大，气派非凡，内里却面对投资方无数次停止投资，而濒临绝境，导演一次次耗尽自己的财产继续顶上。之后在崔永元爆料把大轰炸牵扯出来时，乐儿们还纷纷表示啥，这部电影还没上。在电影特辑中能看到，天气越来越热，任务越来越紧，演员档期越来越少，戏份难度越来越高，要加这个加那个，我们没有钱，这头担心拍摄进度演员档期，大头又开始担心没有钱怎么办，真可谓十分苦逼了。一波三折，影片眼看2018年就要上映了，没想到却会以爆料的方式成为舆论热议焦点，时隔三年竟以这种方式重回热线，真不知道电影是该笑还是该哭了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说到这里了，我是阿涵，电影解构师，我们下期再见。